高雄县市在合并之后，市府就着手展开茄萣区海岸线的整治计划。市长陈菊非常关心最新的整治进度。对此，水利局表示，目前进行的第三标工程预计在今年的九月底可以完工。除了增加堤防宽度、提升防灾功能，也将串联整个海岸线的自行车道，希望带动滨海公园的休闲与运动产业发展。茄萣海岸线整治迈入最后一里路，第三标工程从镇海宫到新达港的海岸线长 1.95 公里，整治难度高，工程预计在今年的九月底完工。市长陈菊前往视察整治成果，当地里长也纷纷献花感谢他为地方的付出。哦，啊，双边拢甲管线，啊，佫无影响到今仔日咱业者未来会当继续生存，啊，佫另外。啊，对咱规个海岸的景观要安怎甲保留，这拢是高难度的挑战。哦，啊，市政府哦开经费开足济，啊，这是我对家庭父老的承诺。高雄市政府从100年起推动海岸治理，第三标工程在去年五月开工，为保障堤后居民安全，将既有堤顶3.5公尺增加到6公尺，提升海岸防灾功能。几个当前啊，看到咱遮，诶，咱遮有六个。高中的学生啊来遮受罪，结果大家拢伫迄个即受罪内底，都完全伫当日试过，吼、哦、啊都拢无个爬起来，所以互阮足艰苦。所以讲今仔日咱即个海岸线甲离堤即个海岸要做足大足大的整理，我感觉这嘛是一个足大的原因。目前已经陆续完成养殖业者搬迁以及管线收纳等作业，完工后将会有5处休闲广场、2处停车场以及6座休憩棚架，植栽绿美化面积超过36000平方公尺，将可串联起营造茄萣海岸的特有景观。港都新闻马恩嘉洪静怡采访报道。